记者郑淑婷桃园报道，中油桃园炼油厂第二柴油加氢脱硫工厂昨天清晨6:40发生爆炸，起火燃烧。事后劳动部职业安全卫生署北区职业安全卫生中心派员检查，发现事故的加热炉设备有效期限仅到1月21日，尚未完成下一阶段的安检就启动，劳动部直接依职业安全卫生法进行裁罚。立委郑运鹏在脸书 PO 文怒批，这代表桃园炼油厂长期轻忽作业疏失，可见这场大火绝非意外，而是人祸。郑运鹏指出，去年815全国大停电，问题出在中油人员更换电源供应器时没有定标准的作业流程，导致电力丧失，无法供气，造成大潭电厂机组跳电。事件后，时任中油董事长的陈兴德曾说，中油会痛定思痛，改进未来作业程序、承揽过程及对承揽商的要求。这次桃园炼油厂大火后，中油副总总监发言人毕淑倩又说，未来中油也会定标准作业流程，绝对要求复工一定要有许可证，未来在大林林园厂都会进一步检讨，加强宣导。郑运鹏指出，中油发言人致事的说辞如今看来完全流于形式，根本没有认真检讨，就连定期的安检都没有遵守。从最新的检查证明中发现，共有4次检查日期及有效期限，其中不只是这次有效期限过期，2018年1月21日早在2016年1月8日的定检也是延到2016年1月22日才受检合格，中间有14天是逾期无效，表中4次有效期限就有2次逾期，轻忽散漫的程度匪夷所思。郑运鹏也直指桃园炼油厂这种灵璧设施，中油公司不仅没有以200%加强安全的标准作业流程让附近居民安心，反而是管理松散，让油厂成为不定时炸弹，要求中油立刻提出内部管理改革方案。行政院应该指挥拟定桃园炼油厂迁厂的明确时间表。